利用雷射光刺激小鼠神经损伤，比对正常视力的小鼠，可以明显看出视觉刺激电位图的振幅变化。这是正常的，然后这是受伤了以后，它的振幅就变得很小。那我们打药了以后，它的振幅就会再回来了。慈济大学分仪系黄顺平教授也是临床的眼科医师，发现病患有视神经中风的问题，在医学上称之为前部视神经缺血性病变。目前大多只能靠类固醇来控制，却没有有效药物能够治疗，促使他积极投入研究。病人通常会有视神经水肿，然后出血，出血慢慢消失以后，他视神经就进到萎缩。我们在动物的实验里面发现说，如果是有抗发炎，就是抗发炎的效果的这种药物，就是可以让视神经水肿的情况改善，其实病人的视力就会有比较容易恢复。能够抗发炎、抗细胞凋亡，进一步可以保护视神经的药物，黄顺平教授团队与医科所蔡荣坤所长团队合作，这项研究荣获了中华民国发明专利。这两年呢，除了之前做的这个 P-Selectin 以后，我们发现说有一些 NF2 的活化剂已经用在所谓的临床试验。那如果说我们在动物实验成功的话，那实际上这个药物也已经是在人体试验已经可以用的，所以我们可能就会进一步再去积极的申请人体试验。医师也提醒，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血脂是视神经中风的危险因子，研究团队积极找出解方，期待能够造福病患。大爱新闻谢雨山、邓明仪换脸报道。